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放轻松。接下来我将推出一系列酒井法子小说式介绍视频。现在我们就来进入这个故事。酒井法子的失踪迎来一个戏剧性的结尾。2009年8月8日晚间，她向警方自首，承认自己受丈夫教唆吸毒。酒井法子这个名字中的法，在佛教中有走上正道的意思。实际上，酒井法子从出道到大红大紫，无论是婚前的活泼清纯可爱，还是婚后的婉约成熟清善，都对严肃拘谨与阴翳的日本形象起了中和的作用。但最后，酒井还是从传统中坠落，迷失于东京这座现代都市，迷失于由白色粉末制造出的虚妄幻觉中。这一年，酒井法子38岁，已婚8年，距离事业巅峰同一屋檐下播出已13年，距离第一张唱片《愿成为男孩》发布已21年，出道23年的苦心经营的甜美形象毁于一旦。酒井的涉毒意味着产生于80年代所剩无几的青春偶像又一次崩塌。当人们从现在的娱乐圈寻找清纯形象不得，而将怀旧的视线投向过往岁月时，酒井的例子道出了一个残忍的事实：在这凡俗人世寻找永远的天使是不可能的。遇女有毒。2009年8月3日凌晨，酒井法子的丈夫高香佑一因随身持有白色药物在街头被逮捕。同行的酒井法子返家。第二天即8月4日14时，酒井法子的婆婆报警，称酒井法子失踪。法子10岁的儿子也跟着失踪了。当天晚上6点，日本各大电视台插播酒井法子所属经纪公司 Sun Music 社长香泽正久召开的新闻发布会，证实酒井法子失踪。曾经轰动日本乃至亚洲的少女偶像酒井法子失踪了，这在日本引起极大反响。8月4日晚上6点20分，日本著名论坛 2CH 上有网友贴出消息，称来自北海道无线电台的速报，在周模湖附近发现疑似酒井法子的遗体，目前警方正在确认中。这条消息随后被日本多家媒体转载，但没过多久，大家又纷纷撤掉了这条消息，原因是并没有北海道无线电台这家媒体。这条消息杜撰的可能性非常大。当天晚上7点30分左右，又有网友称酒井法子从高楼坠下，身受重伤，正前往东京某知名医院途中，疑似跳楼未遂。随后，这则消息也被这家医院的病友否认。大约半小时后，一位网友援引 TBS 速报，证实酒井法子没事，并且人在东京。但 TBS 网站和电视上均没有看见这则消息。之后，一日本网友回帖称，从警方处获得消息，酒井法子和儿子都在熊本，只是去散心，并没有发生意外。此时的假消息可谓漫天乱飞。法子所属经纪公司 Sun Music 社长香泽正久紧急召开记者招待会，称亲属已向警察局请求协助寻找。失踪的酒井的手机一直处于无法接通的状态。香泽社长呼吁，希望酒井看到电视画面后，无论如何都要联系我们，不管有什么事情都可以向我们倾诉，并为造成很大混乱而道歉。香泽社长称还无法接触到当事人。他还说，由于法子非常在意别人的看法，家人的事情一定给他带来了很大的烦恼。他体会到酒井法子这样的心情，今天下午与高香的母亲商量，向赤坂警局提交了协助申请。8月5日，警方表示，调查显示酒井法子的手机信号5日在山梨县的深岩山附近中断，他曾与感情颇深厚的父亲生活于此。考虑到酒井法子身边还带着儿子，以他对于家人的关爱，应该不会选择自杀，很有可能只是不希望孩子因为父亲被捕而受到伤害，便带着他出外散心，以躲避媒体。警方表示会全力搜寻。8月7日凌晨，酒井法子所属事务所社长香泽正久召开了紧急记者会。此时，关于酒井法子畏罪潜逃的谣言甚嚣尘上，唯恐天下不乱的媒体几乎每天都有耸人听闻的报道。
作为社长的香泽正久，手机几乎被打爆。他觉得为了法子和事务所的声誉，他必须站出来。前一天晚上发出的邀请全部得到回应，媒体都第一时间表示一定过来。这天事务所会议室挤满了记者和各种采访的器材，本来宽敞的事务所，眨眼间就显得低矮拥挤。工作人员走到香泽正久办公室门口，敲门请示，记者已经到齐，记者会时间到了。一身灰色西装、表情凝重的香泽正久没有立刻起身，缓了一下才走出办公室，到了会议室门口，里面忽然安静下来。香泽正久鞠躬而入，称酒井法子的儿子已找到，此前被法子托付给一名住在东京的熟人照顾，目前孩子身体状况良好，并恳求媒体不要去采访，以免惊吓了孩子和扰乱那位熟人一家的正常生活。记者们不满足香泽正久给出的简短消息，追问酒井法子的去向以及消息来源。闪光灯闪不停，无数的话筒递上来，挤到他面前，要求给个说法。他再次深深鞠躬，为法子带来的麻烦表示道歉，并请大家相信他，一旦得知法子的消息，会立刻通知媒体。酒井法子不现身，反响是巨大而日趋严重的。日本上下都对这件案子给予高度关注。日本官房长官河村健夫对酒井法子涉毒案接受采访时称，娱乐圈被毒品蔓延，必须要彻底根除。河村健夫说，必须认真取缔，以防止青年一代被侵蚀，强调将尽全力查禁大麻和冰毒。由于酒井法子是知名度颇高的公众人物，所以这次吸毒案在青少年中产生了极差影响，也是日本政府警察局发誓彻查、绝不姑息的原因。8月8日，失踪6日的酒井法子前去警察局自首，由此结束了对于他失踪的种种猜想和恶意中伤。但是事情还远远没有结束，让我们另辟一笔，把目光投向8月2日。